PLP.天气冷了，有女朋友的抱女朋友，有男朋友的就抱男朋友，哼，我就厉害了。我不冷，我一点也不冷。别人是微微一笑很清纯，而我，嗨，是微微一笑很提神。那算啥呀？您要是咧嘴一笑，那家伙方圆几十里寸草不生。滚犊子！我不知道，我昨天吃好的西瓜呀。要多吃一点，否则你会瘦的。我就是要瘦，跟你讲，我要像我妈一样的瘦。陪陪我，亲亲我，欢欢我，爸爸我。你已经看了我7分23秒了。虽然我知道我长得沉鱼落雁、闭月羞花，但是你也不至于一直这样目不转睛地看着我呀。满洲，香菇，本来今天高高兴兴，你为什么要说这种话？难受。想哭在这里，第一次为一个女孩子这么想哭，难受。你为什么要说这种话？丢我一个人在这里，想哭，难受在这里。你为什么要跟我分手？你渴吗？你回答我，你为什么要跟我分手？你饿吗？你不要问我饿不饿，你为什么要跟我分手？你冷吗？你到底爱不爱我啊？叫他们开个空调好了。我不要开空调。想告诉你，好想你。